我们看第十三了哈，他说现在的话哈，有两种理想气体啊哈，它的分子的质量哈，平均数域哈，跟个数呢分别这样子，它现在给它混合了，混合以后哈，问说第一种分子哈，它的那个数域变成多少？好，混合以后呢，我们知道呢，它的每一个分子的那个能量都一样的。我这是二分之一哈 ，m 一呢 ，v 一 plan 哈平方，哦，啊这个释放等于那个二分之三 kT 啊，通通一样的。啊这个释放等于啊，释放是等于那个，总能量啊除以总什么总个数，哦 ，a 一加上 n 二。啊，总能量是等于 n 一哈，啊乘以总动能啊，二分之一 m 一 v 一平方的，啊加多少呢？这个是 n 二哈，啊乘以二分之一 m 二哈 ，r v 二的平方的 ，v 二的平方的，好，然后得到就把它除以 v 一，那二分之一可以消掉了。啊，所以这个 v 一 prime 等于多少呢？就等于这个是 m 一除过来 ，n 一加 n 二，啊，问多少呢？n 一 m 一 v 一平方加 n 二 ，m 二哈 ，v 二平方嘛，那给它开根号，好，这个就是答案。所以答案应该选哪一个哈？应该选一呀，答案应该选一。